逃拍不成，过去的黑历史还被爆料。这位虽为道人呢，就是住在台中的林小姐。一切的起始呢，都要从这部影片开始说起。现在这个老板不卖我，不卖我餐点。我们不接受像你这样的客人，不好意思。什么样的客人？你可以说一下吗？什么样客人？如果你没有要，没有要怎么样？坚守我们这边店规的话。哦，你们店规是什么？我要先背一下吗？我要先背起来吗？你如果不打算接受我们这边店规的话，请你麻烦。我不想你们的店规，哎，可以拍，可以拍。哦，好，没问题。哦，好。招待你这样客人。林小姐日前带着五岁儿子去花莲名店一玩笑，结果五岁儿子未经店家同意就触碰店内物品，又在台阶上跳来跳去。老板制止儿子的行为后，林小姐居然恼羞成怒：“请你不要再继续吃多费了，我们不接受你这样子。”既然这个老板就是这样一直餐一碗餐厅一碗小的了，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，我们刚到花莲，对啊。对呀、啊，这张餐厅雇过来的啊。对，它叫一碗小，一碗两碗的一碗，然后大小的小，大家可以来哦。来看一下这个老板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很年轻，看就是没有小孩。我觉得这一辈子应该也不会有小孩。我觉得这一辈子应该也不会有小孩。林小姐 keep 不住离开后，还发动亲友在网路洗版，但林小姐做人可能点点点，居然被知道她过去的人大爆料。实力差夜总会的酒店员工，但也有人说，在云林某小吃铺工作当小三当到大肚子，老公与原配离婚后顺利当上医生娘。网友也发现呢，林小姐有经营购物社团，结果卖的居然是香奈儿假货。我跟你无冤无仇，你为什么？为什么要这样说呢？最后林小姐和医师先生扛不住网友的怒火，关板结束这回合。